好，现在大家都在说这个黄珊珊到底会不会分到蓝营的选票？我们可以看到前立委沈富雄他就是说了，他说呢，如果今天黄珊珊跟陈时中他们两个人都各拿25%的选票的话，其实对于蒋万安来讲，他就是胜券在握。但是如果变成一小一大的这个状况的话，其实谁胜谁负哦，这个还都很难说得准。因为呢，他说现在哦，绿白的选票其实他们共享一个天花板，最高就是50%共享这个票源。所以呢，他又说，但大家也不要把黄珊珊当成是2018年的姚文智这么的好弃掉哦。所以他说呢，黄珊珊他的民调其实很难低于17%的。所以他又说，黄珊珊为什么现在的支持度还是可以保持一定的支持度，就是靠他人缘好，长相还可以，仇恨值也低，还有年轻票也多。但是他说了，黄珊珊的选票里面，如果100张选票里面呢，只会有4张是来自蓝营，其他有18张都是绿营哦。所以他说，尽管黄珊珊他再怎么喊，就是宋楚瑜要来帮他，或者是宋楚瑜支持他，甚至还说他是湖南籍的，都不会有这个蓝营的选票哦。所以现在呢，沈富雄都说了，因为对柯文哲来讲哦，2022在台北市长这一站其实也是相当重要。但是他说了，民众党是一个无根的政党，所以如果没有选好的话，没有根基，柯文哲2024也是白忙一场。主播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